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周末我们的歌播出了最新的一期，这一期里边最让人眼前一亮并且感动不已的便是孙楠和郑云龙所演绎的温暖慢歌一荤一素了。这首毛不易写给妈妈的歌，在这一期节目播出之前呢，还从来没有人公开的翻唱过。一曲完毕之后，现场的所有人都不自觉的红了眼眶，李玟和小果呀更是泪洒当场，一度哽咽。其实很多人都说我们的歌第二季和第一季比起来是差得很远的，收视率也没有第一季那么好，主要还是因为第一季的周深、李克勤、情深深组合太深入人心，太受欢迎了。情深深组合在第一季的舞台上为大众演绎了很多好听的歌曲，不管是细腻唯美的月半小夜曲，还是嗨爆全场的野狼 disco， 每一首都很受大众的喜爱，以至于我们的歌第二季都已经播出六期了，期待周深和李克勤返场的呼声还是很高。去年是野狼 disco 大火的一年，基本上全民都在 disco， 就连跨年晚会、卫视春晚也争相演绎，让这首歌的火爆程度再上顶峰。有人凭借第一季的阵容说，许魏洲逐渐废话逐渐深化，这说的是第一季中许魏洲和费玉清的组合以及情深深。不难看出，和周深搭档在一起之后，这两个年龄加起来都有80岁出头的人呐、互相之间都在对方的影响之下，合作度一次比一次契合，以至于现在很多网友们才会觉得，除了他俩，真找不出如此完美的组合了。他俩的组合让人觉得十分舒服，每一次的合唱都是相互成就、相辅相成，而不是相互迁就。好的组合正当如此。唱那首《野狼 disco》的时候，两人一出场，特别有灰太狼带着小灰灰出来玩的那味儿，老顽童带着小顽童，两个人一个平日里吧以天籁般的神仙的音色示人，另一个近几年来呢也褪去了激情和轻狂，走起了稳重前辈的路线。两个唱歌的高手合起来，化身搞笑担当，接连爆梗，鬼马搞怪不断，让这首《红日》和《野狼 disco》合体的新版嗨歌，像一把火似的直接烧穿了整个舞台。从 rap 界最可爱的新人小崽子，玩到了粤语饶舌版的《红日》，果然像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翘着尾巴耍帅的萌萌狼崽子，跟着一个放下身段陪着崽子胡闹欢脱的狼丸在撒欢了玩闹。情深深和野狼 disco 的魔力真的不是一般的，两个人唱的过程中虽然有点笑唱，但是丝毫不影响发挥，只能说两人都是唱功了得，实力了得啊！是怎么玩就怎么玩，想怎么玩就怎么玩。最后就连对野狼 disco 一无所知的费玉清，在情深深带领和全场气氛的渲染之下，也彻底放开了。舞台上啊，一时间是群魔乱舞，堪称是明星的大型蹦迪现场。抛开学究般的分析唱功、节奏咬字，享受片刻这音乐所带来的极致快乐，开心不需要多难。互联网是有记忆的，这首嗨翻全场的歌也让周深真香了。在此之前呢，周深接受采访的时候还说自己不会去尝试 rap， 是个没有突破的歌手。野狼 disco 一出来，说好的不尝试 rap 呢？说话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